汽车引擎靠内部点火，爆炸燃烧产生动力。可是为什么我们在车内都没有感觉到引擎内部爆炸呢？这就要感谢引擎角了。引擎角不仅支撑引擎，同时还有减震的作用，让我们在车内感受不到爆炸震动，能舒适自在地开车。引擎角固定在引擎制车体车架上，结构为硬橡胶及金属支架所组合的零件。引擎角的位置通常在引擎下面连接车身处，有些车3支，有些车4支。引擎角除了支撑引擎本体的重量外，最重要的就是利用硬橡胶缓冲吸震，来降低引擎内部爆炸燃烧的震动，传到车体车架上。你的引擎是常常发出奇怪声响，停车查看又找不出原因吗？你的方向盘常常抖动，抖到你手麻脚也麻吗？车子开久了，引擎角也会渐渐老化，硬橡胶会随着时间长期震动或引擎室内高温而产生皲裂、变形或断裂，影响引擎角隔绝引擎震动的功能，导致引擎抖动。引擎室会出现一些很难抓的异音，每停车时，方向盘莫名的抖动，到后来全车身震动。如果引擎角开始失去功能，引擎在行进间所产生的震动无法透过引擎角的缓冲减低，引擎就会在引擎室位移的角度加大。引擎的曲轴连杆带动发电机、冷气压缩机等装置，这些大幅度的扭曲位移也会透过皮带拉扯这些连带装置，造成装置的损伤，缩短使用寿命且会造成耗油。目前有些车种的引擎角采用电子油压式，如果已经皲裂损坏，常伴随着液压油外泄，可能会滴到下方的前段排气管。如果漏油流进引擎角的电子马达，造成短路，有可能连行车电脑也会挂掉。所以电子油压式引擎角坏了应立即更换，以免因小失大。一般引擎角寿命约8万公里，依行驶路况及用车习惯都会影响引擎角寿命。更换时建议全部一起换，可以省时省工资。因为如果其中一支有问题，代表其他几支也快坏了。引擎角更换后，会感觉车内宁静无声，爱车又回到当初新车时的宁静。我帮您省省省，奶涂奶。